就是他就会打一串英文，就是要骂你这样 ，Asian 这一类的。为什么又讨论到性上面去了？我不知道为什么每一个就是都会扯到这个主题。聊天室不要闹，好棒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菜，我是萌萌。今天我们的主题其实有一点点的严肃。对，今天我会找他录这一篇呢，是因为有一天我在跟他聊天的时候，或是看他的留言的时候，我发现竟然下面有这么多骂他的声音，然后是完全歧视的声音。是发生什么事情？就是自从我公开订婚消息啊，然后结婚啊，我公开这些消息之后，每一篇照片或是影片下面都会有人说跟扬长而去啊，中国功夫比不上扬大炮啊。有有有，这为什么大家会一直要这样去攻击别人，或者是讲这些话？难道人跟人在一起就是要性爱吗？其实我不太明白。就他们现在只要看到我，就是如果你是跟你的另外一半，如果又是西方人的话，就比较容易被攻击。其实我一开始没有想过这，因为我觉得台湾好了，都算一个蛮 open mind 的，就是应该接受度蛮高的，应该是接受度高，然后再来就是比较国际化，对外国人还蛮友善。但我发现不知道为什么，最近就住台湾比较长时间，我发现有很多人。只要看到一个外国人，然后跟一个亚洲女生在一起，就会开始做一些很难听的 comment。然后我就觉得，哈，怎么会这样？那我是不是害了你？这一个是他第一个，也是唯一一个，唯一一个外国人，然后就结婚的。因为我很早就认识他了，所以我们在国外的时候 ，Oh my god， 讲到他那些男朋友，我真的是头很痛。我觉得渣男也不分国界好吗？我问他有没有想要教香港人啊，或者是马来西亚人啊，因为他只要华人。对，因为我那时候觉得跟外国人吵架，然后英文好麻烦。对，他就说讲英文超麻烦的。那个之后呢，他就说哈，可不可以就是会讲国语的比较好？我就说没差吧，只要爱你对你好了就好啦。然后他就说不行，我还是要找台湾人。他就觉得可能文化比较接近。结果我跟你讲，他有一个。我现在有记忆以来，他蛮多个，在我认识他到现在，可能就已经四个去了吧。但我要讲一个，好像住在哪里啊 ？LA 吗？有一个在国外，然后呢，他就常常飞到那边去，然后找他。那应该是华人嘛，对不对？台湾人的，台湾人在那边的。然后我说你在那边都在干嘛？我说哦，我都没有出门啊。他就是都在电脑上面。我说那你要不要来找我？他说不行啊，我要帮他煮饭、洗衣服跟收东西。我还真。你是去当佣人吗？就会觉得想要帮他再照顾好这样。对对对，好，这个就撇掉，下一个更夸张，因为他喜欢比较宅的男生。对，我喜欢就是宅，就是比较乖，然后长得比较中庸的就不会劈他腿啊。殊不知大家都劈他腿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然后我继续讲这个人。这个人呢，他的职业跟他的职业就是同行啦。然后当然他是有 power 的那一方，那你就知道，嗯哼。然后呢，那个时候他好像刚考进去吧。然后呢，有一次我就在打英雄联盟打得很嗨的时候，他就打电话给我，他说：“哎，你可以陪我男朋友玩英雄联盟吗？”我想说，因为我就觉得他一个人打好像很无聊，所以我想说，那你跟我玩，那我就帮他找一个伴。然后我跟他 Skype， 我们就打英雄联盟，打，他在旁边就吸地板，你知道吗？他说：“哦，好好哦，你们可以常常一起玩啊。”我说：“连这个也要照顾到。”哎，他的制服我会从一天就洗好、烫好，然后再挂在衣柜里。对，然后做任何东西就是奴隶型的奴隶型女友。然后结果那个男生，我以为他们会结婚，他们要原本也以为。因为我们已经到看戒指跟双方家长见面的程度了。没错，然后他们看完戒指之后，他就跟我讲嘛。结果有一次他就打电话给我，大哭。这个男生他就跟他前女友又勾搭上，因为他们一直都没有断开联络。哈，这个就是 no no。然后于是他就跟我说，本来要娶她，就娶了他前女友。算了，都过去了，不要想了。然后我就跟他说，还是我帮你介绍其他国家的人。然后他就说不要，他之前也留过英国。那我觉得在国外的人，不管是男生女生，可能都会特别的独立。对，有时候大家可能会觉得有压力，就是他们会觉得你好像都不需要我照顾，不需要我。我不知道啊，因为我跟你讲，我教过外国男生，然后我也教过台湾人。台湾人最后我也是就是分手收场，然后可能也是凄惨的那种。因为他就是去跟一个可能比较平庸的人在一起，然后他就丢我一句话，他跟我说跟你在一起压力很大，你不知道吗？就是你的那个光环太大，他觉得他没有办法追上。那男生功课很好，然后我觉得他很有才华，因为我之前可能交男朋友都偏风云人物之类的，他就一次跟我complain完，他就说你知道吗？我跟你在一起，我都没有名字嘞，我都是哈尼的男朋友，就是被你的光环压过去了。
在这边全部总整之下，我们要进入主题了。现在才进入主题，就自己是被攻击。对，明明没有交过外国男朋友，然后唯一一个就结婚了，而且我就我订婚的消息才公开他，然后就我就开始这样子，下面就是一片就有开始有人攻击。好，我们现在准备要进入这个环节，就是我们要给大家看这些留言是什么。其实只有一部分，这个没有全部，因为有一些我当时看到就觉得很难过，我就把它删了。例如说怎么样？就是他就会打一串英文，就是要骂你这样 ，Asian 这一类的。但是他骂你为什么要骂？我想知道是为什么要骂，就是有得罪他或者就是他们都会在那种，比如说我跟我老公的合照下面骂。哦，就是我觉得这个东西是超级没有礼貌，而且我不懂为什么不能异国恋，就是他们如果是开心幸福的，就是他这一个男朋友是唯一一个我觉得他是开心的，而且对他很好，就是他们互有互相尊重的。我觉得你不应该要去批评别人的感情生活，因为今天只因为他是就是跨种族，就是觉得好像是犯什么叛国罪一样。我也是跟大家一样交男朋友然后结婚啊，可是为什么我需要遭到这些批判？然后我周遭也有一些也是嫁给比利时的，他们也每一个人都说他们也都有经历过这种，或是有跟外国人在一起的台湾 YouTuber， 他们一开始都会碰到有人来这样子骂他。欸，那如果是亚洲男生跟外国女生在一起呢？就没有，下面都会很多那种，就是很多人会想要看，就会好奇，然后就会吹嘘说好强哦之类的吗？因为下面的留言就是我看来好像都是跟性有关系的，我觉得这是人家的事情，而且爱不是就是不分国界性别就这么简单吗？好，我们现在开始来看留言，然后这边有说什么嫁给白人打中文但是用英文的名字，像韩国人他可能会用自己韩国名字然后变成英文，然后日本人可能就是用他们自己的名字，但是我们非常喜欢用什么 Jenny 啊 Andy 啊 Joe anyway。 然后再来和老外幸福，这个是羡慕吗？还是我不太清楚这个出发点是，我不知道，可是批判还是我觉得还好，我觉得这个还好，但是就是为什么要讨论到性上面去呢？一定要讲到这一块。对啊，我觉得好像很奇怪。然后这个说 AT 先生说了，哎，中国功夫再好也比不上洋枪大炮接话发，为什么又讨论到性上面去了？就不知道为什么每一个就是都会扯到这个主题，好像这是唯一一个可以讲。我想告诉你们，重点是性气相合，不管大或小都还好，而且你要告诉你自己你很棒，你不懂就多去学。在这边讲这个讲起来就是自卑心很重啊，人就是不能一直跟人家比。但几雷说跟室友扬长而去，为什么要用扬长去形容别人？如果你在国外可能要人家那样形容你，你会不是很舒服。我觉得不知道，台湾应该是一个非常自由然后国际化的国家吧。对啊，你还有很多留言是删掉吧？是有一些是我删掉，因为我当下看到我真的觉得我每看到一次我就会觉得难过一次，然后我也不想要对我老公他去看到然后他会觉得就是你很伤心，就是没关系啦，就是因为就是会觉得说人家欺负你还是怎么样，然后或是人家歧视他之类的吗？我也不想要，就是他好像觉得说因为我公开他然后反而我被欺负这样子。没事啦，哎呦，你说好，你说下话，你说话。我觉得他们网络的民众啦，可能都带有一些偏见吧，而且他们可能会觉得说我只在网络上打打字而已，他自己打得很爽，没有想过对方当下看了会有多难过。 People are so mean on the internet。 我觉得要坚强，因为你还是有很多同伴支持你的，就不要这么难过。那今天讲了出去的话，如果他们可以明白，他们会听的话，他们就会听。因为我是不明白为什么人家没有干嘛去做这些事。哦，对，还有一个我刚看到，我觉得这个人应该是亚洲人自己假冒外国人。他说什么 ？Hi Asian girl, all Taiwanese women worship as Westerners. I don't think so. All, when you say all, it means everybody. 然后他虽然是用外国人账号，但我觉得这是假账号。You're lucky that I like Asian girls too. Who are you? 然后他就问说，他就说哦，我下一个 trip 会去泰国跟台湾，要 come out for a drink. I mean, who are you? And you're saying this, I bet you're not white. You're not white, you're Asian, aren't you? 重点是我们看他的账号，他的账号都是他跟每一个很多亚洲女生
拍的，而且这个应该看起来是在香港哎、欸，上面就是跟亚洲女生拍的，然后上面写 hunting， 然后他们还有很多说在这边跟亚洲人睡或怎么样，是因为他们在美国没办法交到女朋友。他就下面留他就说，哎、欸，如果你是白人，你在家里就是这个失败者的话，你应该就要来这边，他说这边就会有很多女生就是崇拜你。但是我只能说他不是谎话，就是，但是他会不会在我们身上呢？Hell no！ 我告诉你，亚洲男生们自信起来，好不好？我觉得我很为你开心。那既然我们选择了这份工作，就是当一个影音者，难免他们可能会释放自己的不同的观点。但是如果是歧视啊，或者是那种攻击的话，我会觉得那就是他们不好，那就不要往心里去。但是太过分的，我们一样会反击。Don't mess with me。对，好了，跟大家讲一下你的心里话。就是看到这种留言会真的很伤人，所以如果你有曾经说过这种话，或是你有去留过这种留言，我希望你可以就是多多增进，就是让你自己有自信，然后也可以跟其他人一样，就是出去正常的交朋友，不需要就是来讲这些话伤害别人。那我也希望就是如果你是有在谈跨种族恋情的人的话，如果你有收到这样子的讯息，希望大家也可以就是尽量不要往心里去的，因为真的这样子的事情一直在发生。从今以后，我们早上起来都要看着镜子说 I love myself， 自己亲自己。好啦，今天影片就到这边啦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话，按赞、订阅、打开小铃铛，在这边大家再见了，拜拜。我跟你们讲，我小时候啊，小学的时候，然后在那边只有我一个亚洲人嘛，然后你知道种族其实那边是很凶的，然后他们都拿那个小石头丢我，哎，还好我的同班同学人很好，他们就跟我说，如果有人欺负你的话，因为那时候我们会打草上曲棍球，他说有人欺负你的话，你就把你的棒子拿起来，然后他们就教我讲一串很长的西班牙，那西班牙就是我要把棒子放在你的屁股里面搅一搅这样子，然后我就跟他说我是台湾人，请你以后放尊重一点，要不然我就把这个东西塞到你屁股里面搅一搅。讲完之后他就不丢我，然后我就很帅的跑到厕所，然后就哭。没关系，因为我告诉我自己，人就是不能放弃。过了一年之后，我就跟全校最帅的男生在一起，我就直接爬到所有人的头上去。